记者吴志伟台北报道，王黛璐去年与南韩女星姜汉娜合作《鬼吹灯之牧野鬼》事爆出绯闻，两人多次被捕捉私下出游。最近南韩又流行起四年前已关注渐冻人议题的冰桶挑战运动，姜汉娜完成挑战之后，博不避嫌的大方点名绯闻男友王大陆，引起网友猜测，难道是认爱的节奏吗？歌手 IU 日前在执行完冰水洗礼后，点名一起合演电视剧《步步惊心》里的姜汉娜，因此他四日稍早绑起马尾，身穿黑衣录制影片，只见他拿起装有冰块的冰水盆，直接朝自己头上淋下去。最后他指明的三个人当中，第二个就电书与他传了一年多绯闻的王大陆，似乎有个空放闪意味。两人在去年三月底被曝密游日本大阪环球影城，还被看到牵手、亲吻等亲密动作，如同男女朋友一般。姜汉娜也多次来台会情郎，始终都未承认恋情。日前王大陆被周刊报道与女助理过从甚密，他透过工作室马上发声明称对方只是王大陆的化妆师，两人常有工作上的互动，但并无暧昧，并且态度强硬，要求周刊澄清，不然提告。因此有网友推论他大动作澄清可能是怕姜汉娜误会。姜汉娜接受冰桶挑战，翻摄自 IG， 姜汉娜接受冰桶挑战，翻摄自 IG， 王黛璐因电影《我的少女时代》走红，翻摄自脸书，韩星姜汉娜、左和王大陆出游屡被网友目击，翻摄自微博。